第一次去北京儿研所的真实感受，北京27岁娃3岁，孩子咳嗽1个月不见好，没上学看大白的日常伪老歌。Hello， 这是头天晚上，这几天北京天儿真的是太冷了，就这一身衣服，估计这周在家我也下不了身了。晚上叫了个山姆，这边没洗脸巾了，叫了一提，为了凑运费又叫了一盒黑松露饼干。收拾完呢，晚上吸咳嗽，引起2起呕吐，真的是太吓人了。但是上幼儿园吧，老师说孩子也不咳嗽，所以我和队友是这么计划的，明天正常上学。如果老师说孩子咳嗽，我们就再给接回来。刚收拾完呢，发现地上有几个快递，正好一起拆开看看。这个是一个自拍件，这个是一个他经常去那种淘气堡玩的珍珠泥，就是这种的一个立体画就是这种粘泡沫的，粘完了背面还能涂色。因为这边实在是没什么玩具，所以现在再买的东西我都会给它快递到这边来。然后一镜到底，咱们再等几天啊，拜拜。这会儿呢已经是第2天早上了，昨天夜里1点多咳嗽，成功把我们一家3口从睡梦中咳醒。最后一通折腾，我和孩子是2点40左右睡的，队友呢是5点多才睡，所以今天上幼儿园是没什么希望了。早上临时决定挂号带他上医院看看，首选的肯定是儿童医院了，而且我看了下号还是挺多的，但是预约的时候吧显示没去过就约不了当天的，然后我们就选择了儿研所。我家孩子是从9月份上幼儿园上全天那周开始咳嗽，10月1号去的医院，然后做了几天雾化，但是到如今依旧没有好，原因呢大夫也没说出个1、2、3来，所以我就决定这次挂一个特需，看看他到底是怎么了，咳嗽也到底是因为什么引起的。我约的这个特需呢是300块钱的，时间是在下午1点左右。从家出发最方便也最快的选择方式就是打车，进来以后过一个安检，医院里边还是挺大的。我这真是活了27年头一回来这儿研所。到了门诊楼以后挂号缴费上楼，看单子上我们是2号，等待的时间还是挺快的。把情况和大夫说了一下，居然抽血拍片子都不需要，并且还给我们推荐了一个从网上下单自己做检测的，真的是出乎意料的速度。给孩子开了3种药，其中1种是消炎的，如果居家检测没问题的话是不需要吃的。最后自助缴费取药一共花了215块8毛2，依旧打车回家，到家吃了药赶紧搂着睡了一大觉。睡醒这个检测的也到了，我和队友天真的认为是有医护人员，结果这个东西得自个儿来。看起来这个画面还是挺和谐的，其实最后我这个无效啊，我抱着孩子，队友捅的鼻子，结果呢倒是没什么大事儿，咳嗽的原因是呼吸道的问题。最后大夫说尽量避免少去那种灰尘多的地方，我和队友相视一笑，瞬间秒懂。最后说一下今天我们去儿研所我的感受吧，速度呢是真的快，出发看病到回家也就1个多小时吧。孩子呢也没有受罪，没有打针，也没有拍片子，大夫就找到了他的问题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儿吧，明儿个见吧，我得赶紧下单口罩去喽。